鱼谁养的？这怎么鱼这么不精神？水都没换。我是我爸养的。然后这个过年啊，这工作特别忙，然后没有时间去照看那鱼。他直接就喊我爸了，怎么喊的？难听似的，叔叔没气儿了。不是你爸那么大岁数，能听明白我说的这是什么话吗？我不就差一个字吗？你们俩谈恋爱多久了？三年多了。你是不是其实也挺享受这个过程？是，特别享受。享受的这三年我都不知道怎么过来的。说心里话啊，当初我也觉得一个东北女孩说话直。豪爽是东北人性格，但是没想到这种脾气这么豪爽，性格这么直，现在已经是我心中最大一个坎儿了，知道吗？你还是坎儿，你跟我心里还有个坎儿呢。你什么坎儿啊？他犯熊，你知道，一点不像东北老爷们那种刚强。他还娘呢？你因为他不娘吗？我觉得还好啊。我跟你讲个事儿啊，搁火车上咱俩去玩儿、啊，你可别提这事儿了。那你说，我说你拿着票先上找座位吧，我拎着衣服，拎着行李箱，一进车间我就看着站那位置。客人已经干上了，能怨我吗？我这边领个 Hello Kitty， 那边找拿票找座，我刚坐座上就看看大哥搁这么就搁那睡觉呢。我说大哥，你把你的手收一收行不行？那哥像聋似的，啥也没听着。我就把 Hello Kitty 放哪儿了？咔，人家已经睡着了吧？什么睡着？睡着睁眼睛睡呀？啊！我把那个 Kitty 猫给我扔地下了。我蹭一下就捡起来不就完了吗？该我捡呢，为什么我捡呢？那把我 KT 猫都冷捏，为什么我捡呢？我就得骂他，让他长长记性。看着了吧？怎么骂的人，我都不想说，就别小了。你说吧，估计头发中间比较少，转圈是头发，所以啊，看那个样长的啊，长像个沙僧似的，骑个猪领个猴，都能取经了。我就这么一个比方嘛，他先骂的我的，而且他要打我。你看，像正常，假如说你媳妇儿。经过这么一个事儿，你是不是也上去录个网秀跟那男的干？好像咱俩不是一点儿的似的。你是为什么干呀？你有其他的解决方式？对呀，我就用我圆滑的方法。这是，起码他也说，他也说，大哥，那个这是我对象，别跟他一样。不，人家像咱俩不是一家的。姑娘，你是每天都会跟人有这样的冲突吗？我认为那不是冲突啊。就是你会每天都这样跟人交流吗？大约可能是。那你在单位里面，我看您这是药店收银员是吧？是的。原先不是收银员，原先是他敢去在药店上班。我说话你就别说话。原先是售货员，就卖药的啊。因为我辞职了，才去别的药店当。是辞职了吗？劝退几回了？谁是劝退的？我是主动辞职的。在药店和客人，客人一个姐，三十多岁来买东西，怎么人家说我家小狗病了，你给我拿点药。你看他怎么说的？你采访采访他，听他怎么说。不是，他跟我说他家狗有病了、啊、他说他想用青霉素的针剂、我说姐，咱家没有青霉素的针剂，只有药片。他说狗用药片能有副作用吗？什么拉肚子啊，头昏啊、我说这么的，姐，你既然跟你家狗这么好是不，我说你把这药买回家，你先吃，你要吃完没有事儿，你再给狗吃。你看听他的叫花吗？拿顾客和狗比。那现在这个收银就没事了哈？就是现在我不跟那家店干了。找错多少之前喝也没少干，这些事我就不说了。如果他脾气不这么暴的话，是你们俩现在生活的还挺好。是啊，我在 KTV 上班，是不是？有一次感冒了，他大半夜打车给我送药，他在药房嘛，给我送的药。然后当时也挺冷，穿的挺少，我当时也挺感动，属实互相有那个关系。然后他中午上班的时候，然后我过去给他送饭，人家都挺羡慕咱们的。我就感觉当时的好，现在尤其这个脾气，我根本都不是互补的。你当初都能忍受我，你现在忍受不了了。我的朋友都能忍受我，你作为我的男朋友，你忍受不了我，你感觉你挺自豪是不是？上次我朋友也是聚会啊，我就叫着一起去了。然后我朋友也是带着女朋友去，然后带着女朋友去，女朋友应该是比较时尚一些，哎妈，你还说的时尚，穿着裙子，样长。然后头发焗了那种三四种颜色吧，他看见人来了，直接就说：“你看看这妆化的。”不是，你刚才说的时尚，化个大烟熏妆，他搁那装功夫熊猫呢。那你说我们朋友刚见面，你怎么能说出这样的话呢？你们俩别吵了，也别吵了。我问问你啊，姑娘，就是你没觉得？你这么说话，其实给你生活带来很多的不方便吧？你天天都跟人干仗，多累的话。我没感觉累，我感觉我就是个战神。为什么要做一战士呢？现在不是和平年代吗？做战士干嘛？因为他们先欺负我，我才回报人家。谁欺负你了？天天都有人欺负我。今儿有人欺负你吗？有啊。谁欺负你？你呀、我怎么欺负你了？你向着他说话呢吗？我没向着他说话呀。你现在已经心里向着他说话了，我能感觉着。